小哥直接喂我们吃。昨天的好吃。这是土耳其酥饼，也是他们的街头美食之一。那这个呢是里面是有绞肉末的，叫 kıymalı börek。那这个呢是原味的，就是 su börek， 有点像台湾那种烧饼的那种酥饼的感觉，可是它更酥脆。这是一个非常平价的街头美食。然后这是土耳其人很经典的早餐之一，就是简单的早餐。因为我们来土耳其这么久了，还没有喝到土耳其咖啡，所以我们点了土耳其咖啡。那土耳其咖啡的特色就是它非常非常浓郁，然后里面其实是它的渣是没有土耳其咖啡渣是没有滤掉的，所以它下层其实是会有沙沙的口感。所以其实它这么一小杯，你其实只能喝个半杯，下面就都是渣。那喝完咖啡可以做咖啡占卜。那通常他们也会附一颗软糖，让你配着土耳其咖啡一起喝。斗木初体验，斗木是在土耳其最方便的，或者是你敲一下天花板，敲个2下就知道你要下车。这边就是卡德克，然后这里可以从欧洲岸搭渡轮，然后所有的公车其实都在这里，是最大的一个算是公车枢纽。然后我以前在这边有待过3个月上语言班，所以这里就是充满我的回忆。然后前面这种小小黄色的车就叫做 dolmuş， 它就是随招随停的，它有固定的路线，然后在这个路线上，你想要在哪里下车，你只要讲一下，你就可以下车。我们刚刚看到一个很奇怪的，你在街头上卖水、卖玫瑰都很正常，就是我们刚刚看到一个在街头卖量体重服务，你看到前面有一个体重机，然后呢，怎么样？然后你可以跟他买卫生纸，然后也可以跟他就是买量体重的服务。嗯哼。没事。哦，它这里跟星巴克一样，还要问你的名字，然后写在杯子上面。然后我点的是综合果汁，里面有柠檬、石榴、橘子跟葡萄柚，蛮酸的，然后石榴味很重。我这营养满分哎。可是他们都以为是泰国，对，很麻烦。对，我刚刚在车上跟那个阿北聊天，因为大家都会很好奇为什么我会讲土耳其文。这边会有一些卖玫瑰的吉普赛人，然后他靠过来，你就是不要接过去，你接过去的话，就会一直叫你付钱。就在其他国家，像巴黎什么的，就是会有黑人兜售幸运绳也是一样，他帮你绑到手上，他就会叫你一定要付钱。所以如果你没有想要玫瑰的话，就不要看到，就假装没看到，然后就是坚决的说不。
然后坐在传统的土耳其的地垫上面，看着整个博斯普鲁斯海峡跟欣赏觉得它的美景。然后这边美喝茶，然后很多人都会坐在这边看夕阳，非常非常美。Evet. 海边经典小吃，街头小吃，面包，然后里面完全没有吃的，非常非常香。还没咬到肉。这种面包就是土耳其每餐几乎都会吃那种很像法国面包，可是又不会那么硬的面包。它有洋葱，然后因为它加柠檬汁，还有盐巴，所以味道非常非常的香，好好吃的，真的。而且鱼没有刺。这家也是我非常非常喜欢的，我以前在这里念书的时候。İsim ne? Neşe. Neşe, Türkçe. Ne güzel Neşe, çok iyi. Neşe selam, görüşürüz. Neşe'ye çok selam. Haydi teşekkürler. Hadi güle Bay güle, sağ ol. bay. Sağ ol. İyi akşamlar. Hadi Coşkun. 这家店最推的口味是蜂蜜核桃。试试看啊。超好吃，但是小核桃，超好吃，味道很特别。来土耳其就是因为他们这边盛产各种的瓜果类，什么开心果啊、榛果、核桃、杏桃，到处都是，所以一定要吃看这种特别的口味。我们现在来吃汉堡，吃汉堡也是土耳其，尤其是伊斯坦堡很有名的一个菜。然后它其实是用蒸汽把那个面包就是弄得比较湿润，然后里面就是他们特调的番茄酱，然后肉片跟cheese，其实听起来很简单，但是很好吃。别看那，谢谢可爱。他们这间店好有质感哦，之前吃过一次，然后看起来就是一个很普通的汉堡。很湿润香软的面包皮，因为它就是我觉得它真的是一个土耳其很简单的美味，好软哦，我觉得它真的非常非常香哎，就是跟吃那种麦当劳汉堡王的汉堡很不一样，就是你不会觉得干干的，就吃起来就你也不会特别想要配可乐什么，然后我觉得土耳其的肉都超香，因为它是用清真肉，就是哈拉的认证，所以它的肉都会比一般的肉更香软。那所谓的清真肉，就是他们在宰杀牛只的时候，就是会一刀让它，就是他们会先念一段经文，然后马上给它一个痛快，让他们不会那么痛苦。但也是因为他们这样的处理方法，所以肉都会比一般的肉更新鲜，然后更香、更软。很好吃哦！一开罐是这样，一拉就开。看，连我这种开瓶白痴也可以打开。我们现在在卡德克这里的一家街头海鲜餐厅，然后我们等一下来点鱼。它这里总共有1、2、3、4、5、6种，然后这些鱼都是要按时价，然后今天的价钱是30里拉。那我们等一下可能会点这个吧。对。啊，这是什么品种鱼？其实我也不知道，反正我们就看图说故事。因为我最爱的辣椒了。可是每一家腌起来的口感都不太一样，你等一下可以尝尝看这个的感觉怎么样，颜色跟我们其他天吃到的是很一样的。这个我们在超市才买8块钱，然后我们在餐厅吃是16块，是 double 的价钱。
所以我们买一杯就好了。Cheers！ 在土耳其文，干杯的意思是 Şerefe。Efes 这个就是他们另外一个牌子，但是我个人比较喜欢 Bomonti。Şerefe。啊，爽！这家看起来最新鲜， Yukarıda yer var, terasta var. 就是很大颗啊，然后而且这是我们第一次正当的坐在一间餐厅里面吃米叶。然后其实说实在，我觉得这个吃起来还蛮像台湾的那种肉粽。 Dolma mı? Tamam. Bir porsiyon daha dolma aç. 6 tane açalım. 很新鲜呢，这还蛮好吃的。你觉得哪个比较好吃？ Pardon，我其实觉得我觉得这个跟今天烧岛小哥卖的蛋菜都很好吃，都很新鲜。我们第一家吃的那个真的是不怎么新鲜，第一家吃的那个甚至饭是黑黑的，然后真的很新鲜。 看到这个我就想到台湾的沾台湾的胡椒盐一定超爽。然后这里有附一个 sauce， 不知道是什么，来吃吃看。它是鹰嘴豆蒜泥酱，还蛮解腻的，就这样。 很新鲜，它的油完全没有油耗味，然后蛋菜也很鲜，因为里面蛋菜超大颗的，它里面整个都是蛋菜，其实炸衣其实没有很透。这是我们期待已久的烤鱼，但是什么鱼其实我也不知道。哦，这时候就真的很想要沾胡椒盐。哎，这个是提鱼，炸提鱼。 觉得感觉可能会跟台湾的那种什么炸银像。Hemen geldim. 这个叶子叫做 roka。 Çöpte midye verin. roka 的叶子有一个特别的香气，就有一点点酸酸辣辣，配鱼还蛮刚好的。 卡菲配晚上的酒吧街，今天是礼拜4晚上，每一间店都是满的。这是卡达耶夫，然后它跟我最爱的 künefe 很像，只是 künefe 里面有 cheese， 这个里面是没有 cheese 的。然后它一样是用一层一层的做法做的，然后里面有很多的开心果内馅，然后还蛮甜的。这是果仁蜜饼，它其实是用千层酥皮一层一层一层叠上去，然后每一层它都会抹奶油，然后跟撒开心果粉，所以它每一层里面都有浓浓的开心果粉。那其实当然也就会非常的甜，所以这个一定要配红茶一起吃。然后它的这个皮就是其实很像台湾的那个面线米粉，它是一条一条一条这样子绕圆这样子做成。我个人超爱。哦，我真的怀念了2年的美味，天哪！超好吃。哎，天哪！它就是每一口你就可以感受到那个，开心果跟榛果的香气，然后它其实是很酥脆的，然后它这个酥脆是因为糖结晶化，所以会很脆，可是我觉得超好吃。那如果比较喜欢，就是可能不要那么甜的口感，然后就可以点一个叫做 künefe 的 künefe， 跟这个的制作原理是一样，可是 künefe 有加 cheese， 然后也是一样很好吃，就是你切的每一口起来都会砍稀。哦，我真的超怀念这个。台湾也有土耳其餐厅，可是厨师说他没有做，因为 künefe 的做法其实是蛮繁复的。好好吃。